那我们现在有请我们行政院陶凤堂总理，我们做开场 speech。很开心能够在这边，就像刚刚主持人说的，实体跟大家见面啊、哦。我们在那个疫情最一开始的时候，我记得陈其迈副院长就拿着就是一张纸跟一支笔算那个R0的值给我看，然后说这个只要有四分之三的人戴上口罩，R0就会小于一，所以当时我们就以数字为依据，那展开这个一系列的这个防疫政策，那当然也这个不辱使命了，在三月的时候又达到日本。其实我们的口罩可及率，那但是当然就是说我们把口罩拿到大家手上，大家不戴那也是没有用的，所以今天很高兴还是可以看到有四分之三的朋友戴上了口罩，显然我们在场的儿子是小于一的。那然后我们现在也养成了这个在室内目测1.5公尺的能力，所以1.5公尺再都没有人，我就拿掉口罩那今天就是我没有看到说会场有发这个就是免费无线网络的那个登录的小纸条，所以如果收讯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好的话，就我发现我如果把5G 关掉，我在这边就收不到讯号，但是5G 打开就还收得到讯号，可见5G 还是有点用。那对，那所以就欢迎登录无线网络，或者是说用别的方式取得网络之后，或者真的不行的话，请旁边的朋友帮忙扫一下这个 QR code。那或者扫不到这个 QR code 的话，也可以手动的输入这个网址 slido.com， 然后再输入今天日期912啊，井号不用输入。然后从现在是9:26嘛，到表定10:00还是？对，大概半个小时多一点点的时间，40分钟左右的时间。对，那我要讲什么就大家来决定了。那就是这个叫 crowdsourcing 啊，这个群众外包，就是我们在讲资料跟数据，因为 data 有两个翻译嘛。那我们在就是去年第一季的时候，我有稍微分享一下说，对我来讲，就是在搜集的时候是叫做资料，因为它是当做材料用，你还不知道它要怎么样用。那但是呢，当它这个搜集到的材料，你是把它拿来当做决策的依据，就是它的应用端能够联系到一个就是实际的人跟人的关系的改变的时候，这个时候那个数据的聚啊才有意义，所以是一个资料到数据是一体的两面啊，就是看你从搜集端看还是从应用端来看。那所以呢在一开始跟各位搜集资料的时候，当然是要尽到这个充分告知的义务，所以就是大家在这个上面输入的时候呢，你可以选择具名或者是匿名，匿名的话呢没有办法就是反推到各位的身份，那所以就是不用担心这个就是举手发问的时候，有时候问题要打个6-7折啊，那这个是匿名发问的，所以你扫到之后就随便想到什么就问什么，因为反正大家都要滑手机啊，没有人知道是你问的啊，所以就是真要匿名化这个搜集的一个好处之一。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它上面可以按赞，如果有人已经进来的话，就就是欢迎。就 po 个这个早安晚安什么之类的啊、哦，那然后那po 完之后呢，你就会看到说它变成一个 social object， 就是说大家可以围绕着这个就是打招呼去按赞，哎，马上对，好，那个若何无解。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呢，它现在是执行资料，但是它现在旁边出现两个赞了。这就变一个量化的资料了，那所以这个执行资料因为变成一个 social object 的关系，所以大家就可以在上面去做 enrichment。 那这个 enrichment 呢，当然现在就是按赞，那按赞的一个好处就是说，因为你看这个又是匿名的，而且又没有回复按钮可以按，所以就跟那个脸书那个数据平台不一样，就是我们在这边不能打脸，只能打书哦。你如果觉得这个地方这个问题提得不够好的话，你没有办法去回复去攻击它，所以你只能想一个更好的问题，然后开始跟左邻右舍拉票，然后一直到更好的问题出现为止。那这个其实就是 crowdsourcing的一个精髓，就是说希望大家在贡献资料的时候是就是 complete a picture together， 就是大家一起把一个我们在认识论上面不可能有一个人能够看到是全局嘛，所以每一个人都是，虽然说好像在他们这个美国宣誓的时候说这个我要讲的是这个truth， 就是真实啊，我要讲的是真实，而且呢我真实以外都不讲，而且呢我知道真实都讲了，但是呢除了这三个之外，那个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其他人的角度看到的一个真实。那所以如果我们有一个 crowdsourcing 的这个方式，可以让大家的这个注意力就是用量化的方式让大家知道说，现在大家最关心的是口罩地图之外，唐认为下一步有没有关于数位政府转型的好 idea， 那这个时候我们全场的这个注意力，它不是被就是对不起，我好像一直攻击 Facebook， 但是不是被像 Facebook 这样子的东西所攫取到好像一个人一个世界，而是大家可以是综合到一个共同的一个 social object， 变成我们谈的一个主题。所以在接下来大概半小时左右里面就是如果我会尽量回答
尽可能多的最高分的这个问题。那最新的问题或者追问会跑在荧幕的这个右下角，那有时候右下角会开始自己聊天聊起来，这个是属于正常能量时段，特别关心这件事情。有时候也可以用来当临时动议，然后冷气太冷，冷气不够冷什么之类，这是右下角这个即时啊 velocity 这个的用途啊。那上面可能是比较是 veracity 啊，大家觉得这个是正确的，是真的可以讨论的一件事情。好，那所以我们就开始啊。那你看，果然就这个有非常多朋友就是分享一些只有匿名才能够分享的一些意见。那OK， 好，比方说就有一位朋友叫皮卡丘，好，但是没有关系，因为他现在并不是最高票，所以我们先来处理是一票这个问题。好，那有十一位朋友们问说，口罩地图之外啊，对于政府转型啊，有没有好的 idea？ 哎，还真的有。那但是这个不是我的 idea， 这个是蔡英文总统的 idea。大家可能知道说他连任的时候的政见之一就是设立数位专责的机关。那这个数位专责的机关呢？我们是蛮确定会现在人事行政总处负责，是因为组改大家都知道是就是速度不太平均的一件事情。那但是这个是 fast track， 因为它是总统政见，那所以我们应该就是会在即将开议的这个会期，那去送组织法去给立法院来讨论来审议。那这里面会至少有两个机关，一个是就是关于数位的这个中央二级机关，那另外一个是关于个人资料跟隐私保护的独立相当于三级机关。那这两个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为什么后面这个不能是前面这个的一个附属机关呢？这个其实当时陈天老师是国发会主的时候没有召集所有的部会来讨论过这个问题，因为这个就是像是我们本来有一个叫做独立三级机关叫非安会的组织，对，蛮多人听过的，对。那后来发生这个重大的某件事情之后，就变成运安会了，就是连地面都管了。那为什么运安会是相当三级机关的独立组织，而不是交通部底下的一个中心或者是一个署呢？那就是因为如果是交通部自己做了什么事情，那不是一个独立的调查委员写出来，而是交通部自己编预算、自己骗人、自己找一个局长写出来的报告，它的社会公信力不足。其实一句话讲就是这样。那但是如果是相当独立三级机关，而且它的预算什么都不是从交通部来的话，那他说交通部应该要怎么改进，那交通部说哦，我们改进。他说不是交通部的问题，那大家也不会觉得交通部在卸责，因为是民间的独立的这些学者专家们做出来这个意见。那这个呢，在我们数据上面是一个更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现在呢，我们有很多像相当于新的建筑材料的东西正在出现嘛。今年的话 Fully Homomorphic Encryption， 那去年的话就是 Zero Knowledge 的这个大幅度的是在各种各样子，不是只是在区块链上面的应用，或者 Federated Learning、 Split Learning， 所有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呢，它有一个共同的特色，就是对于不是在这一代接受资料科学训练，即使是前一代资料科学训练的朋友来讲，这个东西的材料它的性质单独一篇论文看也许是看得懂，但是当这些东西加在一起的时候，你在 differential privacy 这边的 epsilon 这个 privacy budget 放在就是如果是 split learning， 它是接到一个这个 DNN， 然后只分享它最后输出的这两层的话，这两个加起来 privacy budget 到底要怎么算，说是没有人有任何这个很固定的一个想法。所以这个就是很需要整个社会来进行对话，这个对话不是在数学上面进行对话，而是说我们实际找一些应用的范例，好比像说刚才提到的口罩地图等等的这些范例，我们针对实际的案例来进行对话，而且可以超前部署，就是不要发生什么太大的这个各自隐私侵犯的这种事件之前，那这个委员会就已经在一个小规模的示范里面能够提出一个想法，这个想法才能够去给这个二级的数位的专责机关来探讨、来研讨等等。所以我想对我自己来讲，就是这个独立的相当三级专责机关的重要性说不定就是不亚于这个二级的这个数位的专责的这个机关。那有了这两个之后呢，当然之前在去年的时候，大家在这边所讨论的很多很多的事情，好比像说从业界的角度来看，政府资料它的就是它的开放性跟可用性难以两全啊，这样的一件事情，就你可以非常开放，但是其实不是怎么样可以用，那或者是说你可以很可以用，但是就是你就是必须要有一个非常非常长的这个审查程序等等这种情况，我们就可以在中间找到一个不是折中而是一个创新的一个道路，就是我们运用这些 privacy enhancing technology， 就是 PET 来去做到又开放又可用的这样子一个解决方案。那所以这是数位政府转型一个好 idea， 但是不是我的 idea， 是蔡英文总统 idea， 而是帮忙在这个跟任总讨论怎么执行而已。
那除了皮卡丘之外，哎，不对，皮卡丘改名叫做了雷丘，这不错，是一个进化的概念。表示这个是会长嘛，数据是会长的。动物是会进化。雷丘它有数据，没有吃早餐嘛？其实在外面，我们刚刚看到那个 lunch 里面是有早餐的，那所以就是很欢迎大家，就是随时就出去拿一点东西吃啊，吃了再回来。我不知道会场内能不能饮食啊，应该是不太行。那但是吃了之后再回来也没有关系，因为反正就是这个讨论会就是应该有录起来吧，应该录影吧，那所以就是有吗？那所以就是没有关系。如果你觉得我再回来这个题目，就是比起早餐来讲，它那个相对权重就稍微低一点的话，那你可以事后这个摊题来讲，还是可以把这边的权重补上嘛。所以就是说你的效益并不会因此而减低，就是摊题来看的话，所以就是长程的思考也是非常重要的啊。为什么这样回答？有十六位朋友们问说彩虹口罩在哪里买哦？我是在一个叫做 Queer Guide 啊、中文叫做酷盖啊、哦，酷是很酷的酷，盖是盖子的盖的这个网站上面买的。我只买了两个，但是他送我50个。那可能因为我有这个填我的真名啊、哦，如果你不换，收到50个，50个再怎么计算，应该也没有超过3000块，所以我后来也没有拿去政风处啊。同时人员超过3000，不要拿去政风处。那有9位朋友们想要问说，台湾有没有那么大的平台？好比像说 Google Fab 来搜集资料，台湾目前是所谓这个那么大的平台是没有的、哦、不过在其他国家呢也不一定有啊。这个 Google 本身自称主权啊，好了，不要说自称主权这个太敏感，自称治权啊，这个是大家同样都同意的。现在就是 GAFA 大概就是都是自称治权了、啊，就是它有是所谓的 co-governor 啊。那所以到底要怎么设计啊？就是说让这样的东西长在台湾，这是非常好的问题。当然就是说我们现在知道说网络空间已经变成地缘政治的前线啊，去年还完全不是这个状况，现在完全就是这个状况啊。就是不但大家知道的一些，就是比较报纸上面常见的，就是什么 Clean Network 啊，就是我们2014年跑去占领立法院的时候发起的那个倡议啊，那现在很高兴6年之后美国加入了，那或者是说就是像那个海缆嘛，就是本来要到香港的，现在是就是到台湾了嘛。那然后当然还有就是在网际空间上面，就是关于刚刚讲到的，就是不是统计或开放资料，而是个人隐私相关的数据收集。那现在有一个概念，就是说，哎，它不是只是说Clean Network 里面的那个 Clean Path， 就是它的就是数据传输的那一条道路而已，也是甚至包含 App Store、Application Layer， 就是 Internet 最上面的那一层啊，那一层也要去进行一个好像脱钩的这样子一个行动。那所以我们就是刚好在这个地缘政治脱钩的最前线，所以这个是很有意思的一个状态。那所以大概对我们来讲，这个当然也是一个机会了，因为大家发现说台湾是值得相信的，或者本来觉得是就是它的数据中心或其他东西啊，包含新闻记者他的资料的分析的中心啊等等，放在香港的这些朋友确实慢慢往台湾移动，那接下来可能会快往台湾移动。那所以这个对于我们来讲，当然一方面是说，哎，我们自己好比像说我们经过就是前瞻里面数位建设里面前3年多的时间，我们的国网中心现在也对于特别是 GPU computing 就是不是再是像以前那样子的 PC 计算，而是就是随选的这个 service oriented 的这种计算，因为他们也开始有了一定的这个能力啊、哦。那为什么我就是很关心这个，是因为我自己的 essential service 啊，就是包含取代那个 Z 开头的视讯软体的那些，这个都是跑在国网的机器上面，所以他们每次一维护我就知道，他们 VM 一断线我就知道，可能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他们最近的那个 uptime 就是相当好啊。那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就是自己这个我们在矽谷叫做要喝自己酿的香槟嘛啊，还有一个比较不好的想法我就不讲了，对，所以就是说因为我们实际上就是在防疫的过程里面，真的就是用到我们从前基础建设在国网那边累积出来的这个 infrastructure， 所以第一个我们在政府内部的这个所谓部会跟部会之间的依法能够做的这个资料交换，那以前这个就是都是很 ad hoc， ad hoc 是什么，就是用 rsync 啊，或者是等而下只用 sftp 啊，再等而下只用 ftp， 连 s 都没有啊的这样子的方法交换的东西，那现在因为有这样子横向整合这个能力，所以其实现在大概都已经是现在国发会把它取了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叫做 TRO 的，透过 TRO 的这样子的方式Open API 的方式来进行传输，那这是非常棒的，这是内部交换的部分。那外部交换的部分呢，国发会有一个新的平台叫做 MyData， 那 MyData 大家可以
就上去看一下，就是你就知道政府手上有多少你的资料，然后你只要按一个键或者稍微写一支程式，它都有 API 的，刷个自然凭证，然后就可以全部的下载下来，然后去行使你的这个不能够以合约预位抛弃的，就是请求副本更新、删除等等的这些权利。这些权利当然都本来都有，只是说你没有办法从一个地方就一次看到所有的地方跟中央政府手上关于你的资料，那所以要行使这些权利其实非常麻烦，所以不太会有人去行使这些权利的。但是就像我们健康存折。现在不是说这快要500万人了吗？500万人使用之后好像还会那个抽奖啊什么东西的。那我们事实上在疫情之前呢、哦、真的只有不到50万人在用健康存折，所以就一个疫情就让这个健康存折健保快易通有了10倍的这个成长。那当你有500万人，事实上是一个真的一个 critical mass。 那从这个就是比较近的来讲，就是医师在下诊断代码的时候，就会就是打字的时候会稍微小心一点好比像说之前有过那个报纸上有报过嘛，就是有人这个因为鼻子不舒服去看医师，然后一个礼拜之内他开了几次诊断，然后他下 R98 嘛，就是鼻过敏嘛。那但是那个就是医师不小心打成 R99 啊，不明原因死亡。那然后R099，对，那然后他就自己，因为现在大家都会下载健保快易通，所以看到自己上个礼拜死了3次，蛮困难的事情。这死亡应该是 idempotent 的事情啊，不应该发生3次。对，那所以他就赶快去这个要求更新等等。那所以这也告诉我们说，就是当你有一个资料协作关系 data collaborative 的时候，其实公信力才能够去累积。因为如果只有健保署跟这个开的医师看得到，而对个案而言他很难看到或者很难下载的话，那其实这个 accountability 就是给出说明的责任，在这两边理论上有，但实际上都不用行使。实际上不用行使的时候，这个资料可用性大有问题，那各位拿去做研究就更有问题。对，那但是像我们口罩地图的状况就是一个很好的状况，因为我们不是只是 open data， 而是每30秒释出。那你如果每30秒释出 open data， 那就叫 open API。 那 openAPI 的意思就是说，哎，我甚至在药局排队的时候，我看到前面的人刷一个健保卡之后，现在每2周应该是9片嘛，如果是大人10片，如果是小孩的话，那后面的人就可以 keep 前面那个人 accountable， 就是说他手上看起来拿了2片健保卡，他刷了之后，我过个这个2-3分钟，我去刷新一下手上的这个地图或者疾管家或什么，我看到他，哎，真的也就是这家药局，他就捡了9片大人的，捡了10片小孩的，这个时候这就 accountable。他如果是捡了9片大人了，但是加了10片小孩的，你当场就打1922啊。那所以意思就是说，就是这个公信力不是靠大家盲目的去相信政府会相信一套资料管制技术，而是因为它是 accountable 的关系，每一个人都可以去做，我们叫做 data curator。 那这个在我们商业股教里面也叫做 data competence， 就是不是只是试读的能力，而是这个素养，就是去创造的能力，去 curate 的能力。所以这个设计让它长在台湾的一个最好的方法，就是从小学一年级开始就教设计思维跟运算思维。那这个也是我们商业股教新课纲很具体的一个目标，就是希望小孩是以自己想要感兴趣的东西为目标，然后去搜集资料，而且去产出论述，以数字作为依据哦。有十位朋友们想要问说，数据的应用很重要，但是在一次全高涨的时代，欧洲、美国、中国都有考虑科技产业相关数据法规的发展，既然台湾在发展数据应用的时候该如何考虑法规的变化来进行应用，这非常好的问题。那当然大家都知道说这个就是台湾是整天都有地震嘛，那我就常常就是在我刚上任的时候，就是有记者好像那个香港 TVB 去过讲问我说，这个我觉得说台湾未来发展的方向是什么，然后我就说啊，因为我们是就是一边是欧亚陆板块嘛，一边是菲律宾海板块嘛，所以就是在陆跟海两大板块的碰撞里面，那我们就整天都有地震。但是这样子的好处就是说，哎，玉山每年就长高大概2.5公分左右啊，所以就我们不断向上仰望星空。那这个是当然是很有诗意的一个回答，但是这也是实际的状况，就是我们整天都要面对这种类似就是地震的东西出现啊。这个欧盟的 GDPR 我们要取得世俗性认定，那这个独立机关这个就是坦白讲就是为了要符合欧盟的这个认定出来的嘛，因为他们认为说，就是你不管是在法务部也好，或者国发会也好，一个下属三级机关人事预算都受到控制，他不能够说是一个独立的 data protection authority。那他们讲的也有道理。那所以呢，这个板块就这样挤压过来哈。那但是呢，就是在其他的板块的部分，那当然我们就知道说 APRC 方面，他们当然是包含连辨识啊等等，他们是因为致力于就是让人民对政府透明，不像我们是致力于让政府对人民透明。那所以他们那边也有很多的这个应用的情境啊，应用。
样的场景，对我们这边产生一个挤压，因为大家就会问说，哎，那为什么数字人民币就都要上路啦？他们号称用这个分散式账本、区块链技术啊，那等等，那当然我的回答都是说没有，其实那真的就是他们想要算社会信用、社会平等，就是一个国家监控技术了。那比特币至少还有三大矿池嘛，那但是就是数位人民币其实虽然理论上是有公司，然后有党，然后有国家，但是这三个是一个嘛，那所以其实事实上就是它是一个 authoritarianism 的一个状况。但是对这个东西的方便性感到就是有意思的朋友也会来这边挤压我们这边的政策制定，那这是当然的。那美国当然更不用说，就是所谓的 surveillance capitalism， 就是监控式资本主义的这样子一种以广告为主来取得大家资料，不让大家对资料有掌控权的等等，这些东西也让就是我们必须要在好比像说在今年的总统大选之前想尽办法跟脸书说，就是虽然我们也知道我们对你没有 jurisdiction， 但是台湾这边呢有一个东西叫监察院，那当他就是公布了 raw data， 就是我们每一次竞选的人就是他花了多少钱，这些钱是哪里来的，是已经down到 raw data 的层次，而且是 open data， 任何人都可以去分析，这是一个新的事情，是我们市长选举的那一次才开始用 raw data 方式释出，那立刻就被这个新闻记者分析发现说，里面 social media campaign 就是在 Facebook 上打广告的这个，甚至现金既没有申报，就是收的时候没有申报，花的时候也没有申报，而且因为我们政治现金只有台湾的人可以来捐政治现金，那但是 Facebook 也没有 transparent， 就是他也没有说到底下广告的是哪些，到底是境内还是境外等等的人，所以这显然 violate 我们的 social norm， 就是我们有个社会常规，那他们透过他们的共同管制权 violate 了我们的这个社会常规，那当然我们对他没有 jurisdiction， 但是我们有什么？我们有 social sanction， 那台湾最厉害就是 social sanction， 就是抵制谁谁倒啊，那所以我们那个时候真的、啊、那所以就是说我们那时候就说这个是一个社会常规，而且大家都已经看到这种不透明性，所以你只有两个选择嘛，一个是说你修改你的演算法，然后让台湾在选举期间就是完全比照我们监察院政治现金的这种透明的方式去公开，而且你记录不能删除，那等等，那这样的话如果有人做什么 dark pattern 的话马上就被发现，亦或者是说那你就在我们竞选期间根本就不应该能够收钱来打广告，那不然的话我们虽然没有办法罚你钱啊，我们没有这个法律，而且有这个法律他说你的主张要去海牙讨论啊，但是我们会发动 social sanction， 那所以这个后来 Facebook 就让步，那所以他们其实所谓的 ads library 就是在就是广告的这个透明性上面，在当时在台湾的透明的程度、及时的程度等等，比起全世界所有其他管辖领域来讲，他们这边是让步最多的一个，那这个其实这个谈判的经验也告诉我说，其实我们自己公部门要先做到 accountability， 先做到 value alignment， 让整个社会部门了解到说这个是我们对于资料的这个 value， 然后我们的这个 value 呢是要保持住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公部门加上社会部门，对于私部门即使是最大的这些共同管制者的这个私部门，那我们板块过来的时候我们至少推得回去，我们不会说就被击沉了这样子，所以这个防震结构实际上是靠这个 social norm， 所谓 norm shaping， 就是大家对于资料的使用的常规大家放在自己的心里，而且也愿意去让其他人知道。有时代的朋友们问说，证据交易所的资料，例如台积电今天的收盘价是属于公开资讯，当然，但是使用的时候却必须依据证交所规范需要付费购买使用权，也就是说，公开并非免费的意思。举例来说，我曾经去函证交所来询问，他们说，因为传播需要经过证交所的书面同意，所以说，如果我在证交所看到台积电的收盘价的话，但是如果告诉他人的话，那么这是违规的，这不是很有问题吗？这样子在金融交易上面，不是对于发展很有障碍吗？是。那我想这里面分成两件事情就是说，确实公开跟开放是不同的意思，那但是因为在中文都是类似的意思，是这个是在英文才看起来就是不一样，一个是 public 嘛，然后一个是 open 嘛，那 public 跟 open 就是中间没有任何重叠的字根，但是在我们这边公开跟开放就是都是开的这个意思，然后就是公看起来也是公领域啊，放看起来也是公领域啊，这个好像没有什么差别所以在我们这边会很容易变成 synonym， 那但是在他们那边那这个是绝对是不一样的意思嘛，对不对？ public accessible 它主要的意思是说你不需要是事先是什么资格，那你都是可以来看，但是他并没有说你可以来用。那我们按照 open definition 就是说你必须要是先手不能限制后手的使用，这个时候它才符合 open definition， 就是说它主要是一个 legal concept， 它是一个就是法律上面的授权，是说我不会运用著作权法、营业秘密法、专利法，在台湾还有什么集体电路布局法，这里可能用不到等等这些东西去告你那所以就是说如果你运用我就告你，但是大家都可以看，这个就是叫做公开。
那但是不但大家都可以看，而且你运用的话，只要有标注我的名字啊、来源啊一些最基本的条件，我也不来告你。我事实上我事先承诺不来告你。那这个有时候就是需要一点，就是心脏有一点大颗，好比像说有些人只是拍了我的照片，然后我出去运用，然后我也不会告他。那结果就是客家委员会就会做什么唐凤过台湾没办点签证，然后更片什么东西。但因为我已经就是预先有了一个授权，说他这样子用我不能告他，所以我也不能告他。对啊，事实上他做的很好，对，但我的意思就是说，确实这个是需要一个心态上面的转变，就是说是从我自己对于这个资料的运用的 controllership， 那会变成所谓的 joint controllership， 就是大家一起来决定这个资料怎么样子运用是比较好。joint controllership， 不要说是证交所的，就是任何的部会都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那我们就是从2011-12年开始有这个 concept 进来之后，主要还是从经济部体系，然后慢慢往这个社会啊、环境啊，环境这边应该是涨得比较快，然后人文艺术那边是大概2013-2014年的时候抵抗是最多的，尤其是故宫这个抵抗是非常非常大。那但是后来就是大概到2015-2016的时候，故宫反而心态上面忽然之间就转念了，他觉得说就是如果就是没有把它线上化的话，那就是故宫的 constituent 还在，但是年纪只会越来越大，那年轻人就不会再觉得故宫跟他有任何 relevance 嘛。那所以后来他们就做了一个决定，就是说300 dpi 或以下的，他就完全抛弃掉这个著作财产权，只剩写明权，然后任何人都可以运用，而且他也不去告人家。300 dpi 以上的，就是说你要真的做成一个很精致的这个就是古物的 replica 的时候，你还是要去问他这个授权，那这是一个所谓分层授权，有点 freemium 嘛，这样子的一种概念。那这个就很有用啊，好比像说解析度低的东西，它什么有用呢？在那个动物森友会是很有用的，所以那个大家如果找故宫动物森友会或故宫动森哦，就会看到什么翠玉白菜啊、快雪石青铁上面那个神啊，然后还有什么很多很多的东西啊，你都有一个 QR code， 你一扫啊，那个故宫文物就跑到你的就是岛上面去了啊，那非常棒，对对。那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好的一个概念，就是说分层的一个授权。那这个分层授权的这个底层，它一旦运用发现说，这个真的创造公共的利益，而且我也没有什么损失的话，他才会愿意去慢慢的去修改这个 term。 所以我也会很建议这位提问的倡议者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去想，去要怎么样子做。那当然就是资料的及时性虽然说很重要，但是有的时候就是你在及时性上面稍微让步一下下，像我之前去协调那个国菜价的看板的时候，这是2016年底的一件事情。对，那时候农粮署说，这个你要知道，即时的果菜价里面有一个数据是非常重要，你如果要算那个趋势的话，就是每天我们从冷冻仓储释出多少的这个量。那为什么呢？因为冷冻仓储是平抑物价嘛。那按照 OpenAPI 的精神，理论上应该是资料一搜集即发布嘛，中间没有人看过，这样才不会经过行政人员的负担，而且才不会有 bias 嘛，理论上是这样。那但是这个农粮署 resist 这个已经 resist 不知道多久了，这个从有 OpenAPI 政策以来就 resist 这件事情。那为什么呢？因为很简单，就是说他如果公布这个的话，那他平抑物价的功能会受到打一个折扣。因为就我如果今天在我实际这个我释出了这个冷冻仓储到市面上之前，那这个我的要释出多少的数据已经出去了，那这样我大概就很难平抑物价了，所以他们就一直不愿意公开。那所以后来呢，我在协调的时候就请他们回去说，我说国家机密啊，30年以后也要公开嘛，所以一定有一个数字嘛，一定有一个 time delta， 你可以告诉我说过多久之后，其实这个数字应该不会超过30年了。那这个数字过多久之后，这个时间是你这个就不 sensitive， 对你的这件事情就没有任何妨碍，那你就可以用真正的开放资料抛去要著作财产权的那个方式来公开。那么就回去讨论了2天，讨论2天的时候就回来说24小时都可以公开。对，所以其实对要我们要跑模型的话，24小时都公开蛮好的，就是市场已经够用了，因为我们只是要做长期的，就是什么雨量啊、天气啊、物价啊，什么各个不同这个国债市场等等这个趋势嘛，我们并不是要炒作用嘛，他们是想要防毒炒作而已嘛。那所以这两个就是说，有一个 time delta， 马上就在这个有点像是刚是解析度，那这个是时间的这个尺度上面，你做一点点让步的话，对方开公开的意愿啊，就忽然变得比较大。那他一旦愿意公开之后，慢慢的他就会往开放授权的这个地方来行事啊。有19位朋友们问说，数据长是不是也是触犯法规的高的风险群呢？如何避免产生职业的灾害啊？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啊。那当然就是说，在这里面，我们之前在推开放资料的时候，通常的两个风险嘛，那一个就是就是去跟既有的法律，好比像说规费法、个资法去产生汉格。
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在运用的时候呢，因为我里面有我 key 的部分，那所以呢，我被发现登载不实，公务人员登载不实罪。对，那这两个确实是就是比较常就是被讲说，哎，这是不是职业风险的这件事情？那反而没有什么图利啊什么的问题。为什么没有图利的问题呢？因为你这个图利当图天下利哦，当你是开放资料的时候，是所有人都有利，所有人都有利的时候不构成图利，因为图利是特定人嘛。那所以这样子的话，图利罪反而比较不是大家担心的一件事情啊。那就是前面对于就是个资法这个确实是一个困扰。那当时是因为个资法的解释机关是在每一个部会作为主管机关的时候，虽然法务部对这些解释可以给出一个解释，那但是实际上在执行这些解释的时候，还是每个部会分别去解释，可以说是就是我们有多少个资料的主管机关，就是对他的主管机关就有多少个 DPA， 就有多少个资料解释机关。那但是我们在跑去这个就是 APEC 谈的时候，也不会因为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多出20个席位，我们有这种事情嘛，所以就还是要推广发会去。所以后来这个国发会就承担下了这个任务，就是说这个他不但统一解释权，而且解释在应用的时候个案的解释权也都到了国发会的就是各自谈判的那个办公室嘛，就是发泄中心。那所以我想这件事情是很棒的，就是说因为有这样子的关系，所以他帮所有其他的部会的处局长免除了他对于个资法以及对于规费法这方面的风险，这个风险等于全部是让国发会的法系中心来吸收。那现在只是说这个东西它的判断的独立性因为国发会还有另外一个任务就是经济建设，那所以就是民间的朋友难免也会质疑说，哎，那你是不是故意就是在做这个解释的时候让经济建设的这边天平稍微就是重一点点，然后让人权保护这边稍微轻一点点。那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这个办公室刚刚讲到了嘛，可能要用法规来规定说，哎，那这一部分的业务就移出来变成一个独立的相当于运安会这样子一个三级机关，但是这个功能它目前是存在的，而且是我觉得执行的很好。那所以在最近两三年比较没有说这种对抗个资法的这个法规风险，那这是真的是很棒。那规费法的部分，我觉得现在大家就是大部分的主管都看到说，如果你要收规费的话，那最有创意的应用是不会出现的。那我们就是经常会举办一个活动叫做总统杯黑客松啊，今年已经办到第三届了。总统杯黑客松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每一年我们就会请整个社会提出今年200多个案子，每一个案子都是用数据来改进社会的某种方式。然后呢，我们最后经过 coaching， 就是会先用平方投票法一种新的投票方式选出前今年24队，然后我们让每个队伍都变 trilingual， 就是每个队伍里面都有至少一个社会部门的，就是学界啊等等的朋友，那一个私部门就是知道怎么样让它永续营运下去的朋友，以及一个公部门就是不会犯法，然后能够提供所需的资料的朋友。那任何一个就是队伍里面缺哪些角色，我们就想尽办法补到这些角色，然后去 coach 他们去做出很多的这个创作。那因为可能因为我们第一届就有一些相当好的成果，好比像说在偏乡跟离岛的远距的视讯会诊，让护理师能够在远距的医师的指导之下就进行处置的这个叫做就是离岛不孤无限支援的这个队伍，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亮点嘛。那然后因应那个高雄气爆，然后所产生的救护车后送的那个就是 optimization 的那个题目，就救难一站通，那个也是当时蛮不错的一个题目。那但是呢，在国际上面最有名的呢，大概都不是这些跟医疗有关的，而是跟水有关的。我们每一年都有水相关的团队去在国际上面跟大家分享。好比说第一年就是台湾自来水公司，然后跟 HTC 资策会、政大跟行政院的资讯处一起合作，然后帮这个就是检测漏水的老师傅们去找到说最可能漏水的地方，让他们不用重复去听那些没有漏水的水管，漏水的 detection 从2个月变成2天，那这个叫做抢救水宝宝，他们就去纽西兰一起去 co-create。 那到了第二年，那就是有一个叫水盒子，因为那一年有一个特殊的社会状况，就是农地工厂的那个法律嘛，那所以就是如果我能够证明说，哎，我是一个农人，然后我的上游有某个农地的工厂，他不管有没有灵灯啦，但是就是水的污染是从他那边来的，那以前要地方政府啊，现在不用了，我只要一通电话给经济部，那个就断水断电。那所以这个不管有没有灵灯的这个工厂，它也有很大的这个动机去证明说，其实不是它污染，是它的上游污染的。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data collaborative 就很容易形成。他们就比较空气盒子去做一个很便宜的太阳能发电的，然后可以一直用 zero G， 就是应该是 NBIOT， 我没有记错的话，就是去把这个就是水质的包括像导电度啊等等，去把它传到这个不太容易篡改的账本上面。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就是每一关都有这个动机去买这个东西，然后这样子加起来之后，尤其因为它的扩散条件比
空气能预算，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比较容易的去找到农地工厂等等。那这个也是一个，就是后来纽西兰，因为他们倒不是农地工厂，他们是那个好像 dairy farm， 就是羊乳牛嘛的这个问题。那但是形状是一样的，所以现在 made in Taiwan 不是说特定的产品 made in Taiwan， 而是这个 process， 这个 innovation made in Taiwan， 不是说我们卖一个 off the shelf 的东西过去，而是我们这一组 AI co-creator 真的就过去纽西兰，或者在第二年，甚至是他们 Line 11过来我们这边，然后大家一起来就是解决用数据解决一个问题。那在今年也是一个水相关的事得到了国际的关注，大家如果有看我们 social media 呢，可能有看过它叫做奉茶，就是台湾奉茶文化的那个奉茶嘛。那环保署的小编呢也是用一个我已经预先抛弃著作财产权，所以我不能告他的一个照片，就是他就说这个是唐凤，然后在我手上画一个茶壶，叫做这个叫做唐凤茶，然后呢这个然后再做一个奉茶那个 app 的那个 QR code， 然后放在上面说这叫唐凤茶啊，然后是很有意思的一张图。那然后那个这个奉茶到底是什么呢？这是一个像 Pokemon Go 精灵宝可梦一样的大地游戏，你只要拿着一个可以装水的东西去各个地方把几个水壶装满，然后喝几口之后你再跑到下一个地方把你的水壶又装满。那这些地方呢当然是环保署提供的饮水机啊，或者是民间可以用的这些喝水的单位啊等等。那但是它有一个地图嘛，你完成了这个每次打卡可以积点嘛，积点完之后就可以到特色的店家去换当地有那个风味的特色的茶饮料或其他这种就是真正奉茶的饮料，而且还有各种什么关卡解锁限时任务什么大道城什么巡礼什么之类的。总之就是说把这个地方创生的那一套用在减速，但是他一开始不是告诉你是减速，为什么？因为就是如果你平常出门会带水壶，你本来就会带了，你如果出门本来一天到晚买宝特瓶，你就是看再多减速的也不会改去买水壶。所以他就是说那这个水壶不是就是要减速了，其实是大地游戏的道具哦。那但是我们认知心理学告诉我们说，你只要玩这个大地游戏玩60天，你就会养成新习惯，然后所以后来他就会造成 behavior change 哦，是不但提升大家健康，而且也可以帮就是我们现在95%的宝特瓶回收嘛，剩下这5%希望能够再节省1%过去。那像这样子的东西，如果环保署之前不是用开放资料的方式，而是还要收规费的方式的话，根本不可能有这些年轻的朋友们产生出这样子的创意。那事实上呢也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他们重新去检视他们的饮水机，甚至包含他们的水质啊等等的这些检测，他们本来觉得说好不太会有人用到嘛，我为什么要花时间把它接到 OpenData 平台上面去，但后来就发现说 social options 真的很厉害，就是这些年轻朋友们就是说哎，这个水质它是这样子，然后它底下就有一个讨论板说哎，这个饮水机喝起来甜甜的，这个什么什么之类的，这个饮水机喝起来有复合味啊，到底哪里来复合味。对，那总之就是它会变成一个大家可以拍照打卡分享到 Instagram 上滤镜等等的这些东西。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这个就是水质的 measurement 突然之间就非常有意义，因为它变成是你可以用这边的质性资料去诠释这边的量化资料，在社会就是大家越来越愿意用饮水机的这个过程里面，你的水质怎么样子 positively 或者不是 positively 去影响大家的这个关系，所以它变成一个大家可以共同讨论一个工具，就像今天的这个 Slido 一样啊。好，那因为我答应这个就是讲到10点嘛，那现在10:01，不好意思，不是很 comfortable， 那所以我们就到这边了，谢谢大家，谢谢。